大家好啊！今天给大家讲一下这个 CZ Scorpion Evo 3的这个基础拆解啊。然后大家看到的呢，这个就是加州版的。加州版的呢，就是两种改造方法嘛。一个是你在这儿装一个塑料片儿，但是呢，你就失去了可调节的枪托。然后呢，就是你可以很容易把弹夹卸下来。那么这个呢是为了保持好看，所以就变成了固定弹夹。这里面已经拿胶水粘死了，然后这个弹夹已经打上铆钉，变成实发了。然后这个样子之后，你就可以保留说，就是这个伸缩枪托，你就可以保留了。但是这个折叠功能肯定在加州还是不可以的，不用想了，里面已经打上铆钉，插销打死了，也没有办法折叠。好，咱们还是老样子，第一件事儿，咱们先检查安全。但是这个枪呢，因为弹夹彻底卸不下来了，要怎么检查安全呢？要先把这个 charging handle 卡到上面，然后把这个 cross pin 推过去。记住啊，这个时候一定要在这个 fire 的状态啊，然后把它拉出来，然后把它向下拉。好，这个时候看里面肯定是没有了。好，那么咱们看这里面。也是没有了，这里面是固定死的。然后这个就是每一次装子弹也是这个样子，在装子弹就是这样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，然后装到实发，然后呢把它再装回来，然后装回来再按进去，这个放下来跟 MP5一样，可以打下来一下就上膛就可以打了啊。好，咱就说咱们现在已经检查完了。好，咱们说正常的啊，这个在外州和这个外州的朋友看这个视频就看到这儿，就跟你们应该是差不多是一样的了啊。好，咱们开始。作为外州的朋友，你们第一件事是应该推这个，然后把弹夹卸下来，但是我们是不可以的。作为加州的这个居民，那我没有办法，你们就自己做这一步就好了啊。把它拿下来之后，然后把这个一样保险打到可以射击的状态，然后把 charging handle 拉到后面卡住，把这个插销推过来，拉出来，然后往下一拿就下来了，可以放到一边啊。这个就随便喷一喷这清洁剂啊什么的就可以了。然后上半部分要怎么拆呢？这个样子，你的手要扶着这个前面这里，就是这个样按住了，然后轻轻的把这个放回来。但记着啊，你的大拇指一定要用力，一定要用力。如果你不用力的话，它这个东西看着啊，它会这样，一下就把你手给夹住了啊。所以一定要是把它卡到后面啊，是这样，把它卡到后面，卡好。手大拇指一定要，我是习惯性抓这头，让大拇指压住了，大拇指要压好了，然后把前面这个长针 handle 放回来，往前放，然后这个往上拉，往前走，往上拉，在某一个点它就会出来的，某一个点它就出来了，然后你往前一拿，它就出来了。其实到这儿了，你就没什么可拆的。像这种就是特别简单的 blowback 的这种结构的话，你真的就是随便喷一喷清洁剂，拿刷子随便刷一刷就 OK 了，真的没什么可拆的。像结构非常简单。那么身子这已经拆完了，你这里面就自己刷枪也可以，清洁喷清洁剂也可以随你便了。那么咱们说一下就是。这个 charging handle 啊，我是觉得它很讨厌，因为它很小。有的时候你用力的话，它就很紧嘛，你用力手很容易在这样蹭。有的时候你力量大，它会蹭破的。那么我建议大家是第一件事买这枪就是去换一个这个大的加长，大概到从这儿到这儿的那种 charging handle 长一点的。那么这个 charging handle 要怎么换呢？你看现在是出不来，对不对？你们看这里有一个也有一个叫 cross pin 插销嘛。咱们把它反过来，从这边，你看两边其实都可以啊。这个 charging handle 也可以放到这边，也可以放到这边，你自己选，但是装的方法是一样的。好，你看到这边有一个这个 cross pin，
这个时候你就拿一个我看找找啊，随便拿一个尖的细的东西把它捅出来，就稍微有点费劲，这使点劲，这得。好，随便，力量不是特别大，你随便敲一敲，然后把它向上拉，哎，这还真有点紧。好，拉完了之后，把它拉出来，我看看有没有其他的 punch。我的大一点的 punch。然后这个底下要架起来一点啊，因为你这儿已经打到桌子上，架起来一点。有的很松，但是这个就很紧。好，把它你看敲出来了。你看它这个位置，它这个位置是凸起的，你装回去的时候，它这个洞也不是圆的，它有一面有一个开槽的。不知道你们看见看不见，在这个位置是开槽的，所以你这个是装不错的。好，把它拿出来之后，这个 charging handle， 咱们就可以把它这样往前推，推到某一点，你不要，你看它推不动了，绝对不要硬推，因为它里面有一个弹簧在那里，你硬推的话它会挤烂的。好，你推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拿你的这个 punch， 从这个刚才你敲那个插销那个洞里，你捅过去，你能捅到它那个弹簧上，然后找到那个弹簧，把它向里推。对，你看向里推，然后它就可以拿出来。你要刚才推的是哪一个弹簧呢？你刚才推的就是这个弹簧，这个东西你要把它顶进去一点，它才可以从这儿出来的。要不然你硬生生的去砸的话，这个位置会被挤扁的，然后这就坏了。然后这个时候你把它换成，就你换完新的加长的之后，你把它换到这一面也可以，或者是换到这一面，还是保持原来这位置也可以，那你就自己喜欢了。然后，那就这个真的就没有什么可拆的，这苗也不用动啊，反正这也我们也折叠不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但是因为固定带黏嘛，我这枪托可以伸缩。好，咱们再把它装回去。首先是装它，往里走的时候，就不用再去找那个地方去按它了，你用力就可以了，它就可以回来的。然后把这插销顺着这个方向看里面那个缝，它是个像钥匙孔一样的，一面长一面是个圆，把这个凸起的这个东西朝向后方，把它放进来。好，弄个小锤子。啊，这个时候就不要用锤头了啊，这会砸坏的。用这个木头的柄轻轻敲两下就可以了，不会有任何划痕的。好，这个咱们装回来，装好了之后，咱们再去装这个 bolt。bolt 是这样，放里，先进去，然后就是这样子，把它向里用力挤压，然后把它向下按。好，哦，哇，这个是我的问题啊，这个要把它放下来，推到前面啊，一定要在前面。好，这个样子就好了。你看这手是夹的时候，你拔出来很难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用到它了，你只要把它推到底下，位置对了，就用这个 charging handle， 再把它锁到后面这个位置来，就这个样子，把它再锁到这个位置来，然后把它再装回来。哦，装之前再说一下啊，你要升级的话，是需要换扳机啊等等，这扳机肯定要换的，这个扳机很沉。那么这一颗螺丝会非常非常的紧，所以呢，大家就一定要买一个尺寸对的那种六角扳手。
这个就没有窍门，就是蛮力，你就是蛮力解决就可以了。这个地方就是蛮力把它拧出来。如果拧坏了，就再买一颗螺丝，反正这个拧坏了，经常看到有人拧坏，因为它这个上的太紧太紧了。好，把它拧完了之后，你的保险，你的右侧保险这看到这有一个缺口，这缺口里面有一个内溜螺丝，拿六角扳手把它拧出来，这个拿掉，这个保险从这边拉出来了，然后你整个扳机组这里面所有的扳机就可以一起拿出来，换弹簧啊，换扳机啊，这些都可以的，然后完事就把它装回来就好了。装完这个，再把这保险插回来，再把这个六角螺丝拧紧，上好，对齐了，拧好，然后再把这颗螺丝也拧紧就好了。当然你自己拧就不需要靠蛮力再给它拧那么紧，根本就拧不下来那种啊。它原厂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它一定要拧的，就是那种蛮力的，拧到不能再拧了为止，所以我也觉得很奇怪。然后咱们把这个扳机组再插回去，后屁股先进啊。那这样看清楚一点，它就是这样，你的屁股先进，扳机圈嘛，这个扳机圈钩部先进来，然后插进来，然后往前推，这个样子推，然后把这个插销给它按进去，好，整个枪就好了。然后试一下扣扳机，好，然后再试一下保险，不能打 ，OK。咱们这个 CZ 的 Scorpion Evo3，咱们就把它这个拆并且组装好了。好，感谢大家收看。